不会玩很久吧？这大概200多块钱啊！啊，不管了，直接开始吧。200多块钱而已啊。哎，他这个 demo 直接支援了，上一次删除啊，因为那个 demo 版本我本来是有稍微玩一下前面，可是没有玩很深，结果他直接接 demo，哎，好帅啊！然后我就是这个里面的小红人，这样，什么？你们像《玩具总动员》里面就会有那种，就是啊，主人没有看见的时候就会动这样子。今天直播这款2小时，我不知道哎，就玩下来看看怎样吧，好不好？哦，一开始我就是一个小小姜饼人，然后直接就一个成就，不知道冲啥。哎呦靠，这边会受伤是不是？好奇特的感觉。儿子来到这边，我们的水没用了。哦，要下去是不是？找出红镇没有水的原因。你看那，看那个死屁孩，在那边看有没有？看着我们这些小红人会动，他都不会觉得害怕吗？我们只是 NPG 啊，这个得由你来操作，每个都愁眉苦脸的。我可以直接跳下去吗？不行。那后面是什么啊？算了，我们直接下去好了。超级玛丽哦，小红人，那个宙斯明明就超强的。我还没用我觉得后面的关卡比较难，再用宙斯好了。听说单独一个人，然后拿出什么可以攻击，你有了这个剑就不再危险了，可以造成20点的伤害。这样子，姜饼人跑跑姜饼人，姜饼人闯天关。有，为什么我总觉得他好像有点雾雾的啊？可不可以把那个动态模糊关掉啊？我真的很不喜欢游戏里面的动态模糊，你知道吗？哦，这样感觉好像好多了。因为游戏的这个动态模糊，只是想要增加这个游戏的那个临场那个真实的感觉。可是有一些游戏你用动态模糊反而本末倒置啊。吃金币啊、哦？这是关卡制的吗？会不会太黑啊？你们看会不会太黑？还好吧。魔龙安安，好久不见了。在干嘛？原来我们都是这样做出来的。哇，是什么？可以打吗？干什么干什么？小小骷髅头，又来一只了。然后这是补血的啊，我的血有25滴，声音会不会太小声啊？我还是全部拉100%好不好？好，这样好了，这样声音 OK 了。感觉太小声，蹲下。老头要变有钱了，才2块钱而已，哪里有钱？啊，这火焰我应该估计是过不去吧。用哦，然后这边就没火了。啊，这游戏据说有很多解谜成分哦。没关系，我们可以开始一起动动脑。拾起，往这里吧。哦，门就开了。这刚开始的解谜都非常的简单。啊，这什么？就差一点了。蓝人。该不会是红人与蓝人的战争？到蓝城去和他们的国王谈谈。哦，砍爆你！我去见蓝国王。我要卖什么东西啊？速度乘二，要12块钱。最大金币量乘二，伤害加10，65块钱。我好穷啊！木桶，这干嘛？搬木桶有钱赚吗？
呵呵，现在我就开始自由了，是不是？我可以不用跟着任务走，到处跑来跑去啊。这是什么？超棒的游戏，比前作还赞。被蓝镇偷了哦！你有玩过是不是？那、啊、这是干嘛 ？Nine， 是说要9块钱这样子吗？哦，这边打开了，这干嘛？然后这个嘞？哎呀，加名喷出了一堆加名，发生什么事了？3块钱。哦，三，我要捡宝箱，来不及。哦，原来是这样子玩的啊。那刚前面那个九是9秒的时间给我吗？原来是即将被踩扁的小红人。Nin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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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不懂。什么？嘿、hey, ，他怎么穿的有点像空手道的衣服啊？你能找到什么东西放在这里吗？应该是水晶吧，跟这旁边一模一样哦。如果我刚刚找一模一样的白色水晶，这个门就会打开了，是不是？欸、为什么我在转弯的时候都会模糊啊？嗯，光影的强度拉到最低，我看一下会怎样。哦，感觉好像好多嘞！我不喜欢那个光影，看起来有点刺眼哦。不知道你们会不会跟我一样这种相同的感觉？隐藏区，啊，我知道这干嘛了。这个拿去给那个商人，是不是？之后他给我一笔钱，我猜的啦。这么大量，一定是憋很久了。呵呵啊，你怎么知道？你是不是很了解他？哎、欸，我刚刚那商人去哪里了？然后这边写一个80，要80颗星星才可以进去，是不是？我现在完全没有管我老爸、欸，我就管我自己的。放下去。哦、会多一个东西哦，血量回复。它这个是永久性的吗？不知道。我这边有钱，带金带什么？他说什么？再次带金木桶到店里换取升级。哪里有金木桶？先捡捡再说。哎呦，这边有东西哦，可是我跳不过去。哎，不行，看得到吃不到。哎、欸，小月安安。上面有一个红人，看看悬崖那个巨大的红色水晶，你应该去那里，上面那边啊，待会吧。想要更多的血，在这个榨汁机混合的绿色液，光一下，是吗？好多东西都看不懂了，这补血的吧？为何这要有蓝色的地方？我觉得这个应该都是之后借由一些能力去取得一些本来没办法过去的区域啊。就是你现在看得到吃不到啦，等到你获得某些能力之后。好，你就可以过去了。啊，又是你靠腰。啊、这游戏好像没有虚无的跑步啊。哎、欸，按一，冲啊小！那些人都无敌，为啥不自己去？哇兹，这个哇，哦。我踩上去了，
哦，我好像懂了什么，这可以搬吗？不行，那一定要拿个东西压住，对不对？然后在这边有个电，这边有一个那个电缆，然后这扇门就会打开，但是我们没有东西可以放，算了，我们去主线好了。我们捡了总共18个金币，捡了18个金币。欸，为什么只有这一面是蓝色的啊？奇怪啊！不管了，往前面走。这是什么游戏啊？有很像江边的游戏吧？我也不知道这在干嘛。我们到蓝城去吧。等你有能量方块的时候，再跟我说话。这样什么声音？我靠！我靠！我操！吓死谁啊？可以不要这样突然吓人吗？这边有个木桶，试试把它放到店主换取新的升级。这越放越多的意思哦。这水呢？哎，下不去。有，我看到木桶了。产生木桶，哦，从那边走回去是不是？哦，我被弹过来。木桶可以压那个紫色的按钮。哎，对耶，这个应该放这吧，把它带出去。没靠腰，差一点儿，再来一次啊！耶、yeah ！哇，被这板子挡住啦！那我就要亲自过去把它打掉，这样子，就是这个挡住我的方向，就是这个样子。好，然后踩一下，有过去了。然后我自己再过去。这个木桶，如果我先不交给商店的商人，哦，我应该可以先拿去压那个，那个叫什么来着的？压那个按钮。然后这个我不知道什么，看不懂。这样我可以回去吗？试试看好了。纸片人。应该是吧，不过我是叫他姜饼人。我24块，我觉得我应该会先买速度吧，因为我觉得这游戏大多数的时间都在移动哦，大多数的时间都在移动。我之前看了你的战神三，觉得好玩就买了。原本我看直播的时候以为很好过，结果自己打 boss 跟破关完全变智障，下次不嘴炮了，老头玩游戏好废的。啊，没有啦，反正就过去了，我也没有很在意这件事情。哦，你也不用去想那么多。哎、欸，为什么？哦，我被插到了是不是？放 ，Yo， 果然先把它拿来放到这里是对的，太棒了。有什么神秘的宝箱？攻击距离加25，是什么？不错啦，拿到了一个攻击距离增加的感觉，好像没什么卵用。行，好，这个拿去交给商人。你要大麻还是海洛因？我应该会想要大麻、欸，吸下去全部都变鼠尼那个鼠鼻狗的脸，有没有？哒啦啦啦啦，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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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好，放进去，又多了一样的能量方块。
哦，先买这个吧。这个可以自产一个方块出来，可以拿起来吗？不行，按住可以投影。 投影是什么意思啊？哦，就是方向吧，是不是？那我可不可以这样子？<笑>国王老爸表示：“干，你想杀你老爸？”哎，那这可以用在哪里啊？ 这种方块可以用在哪里？放这里。好，让它混合一些加冕。哎，变白色。死给。啊，然后呢？就这样而已啊。蓝色。而且你用了不能拿。我可以搬运多好啊。可以跟巫师讲话了。巫师在哪里？ 我们这里有巫师吗？你少啰嗦。好了，先离开这里好了。你去前面刚刚那个地方。出口的巫师。哦，你是说就是可以跳上去，然后吃金币的那个嘛，是不是？ 哦，那个可以啊，我过去吧。很久了吗？还好，没有很久。这个啦。耶！啊！哎，我卡住了。看着下方生成的方块，哦，这可以让自己垫高。 这样子，让自己多一格。这是教学，教你怎么垫。有个木桶藏在这里面，藏在哪里？不是啊，我上不去啊！哎呀，这个蜡烛勾芡了，上不去，之后再说。 哦，这个，哎呦，按住能量方块投影，制造光源，吼，还有这样子的玩法，是不是？快眼瞎了，所以拿到什么？ 哇，都是钱，19块钱，我可以去买移动速度了。那移动速度15块嘛，对不对？我要再回去一次。哇，太多了吧！我真的觉得这些怪物串出来的音效还蛮吓人的嘛。你看，就直接给噔，啊，哪里啊？ 我看到了，怎么觉得永远打不完的感觉？他挡住了，还有吗？没了，结束了。哎，哦，死给！ 又找到一个木桶了，哈哈哈，好爽啊！原来这样搞，有趣有趣。老头是用电脑吗？对啊，我是用电脑。来交差交差。啊，在这里，在这里，又多了什么？最大血量。
我要速度啦！哇，这样快多了好吗？解密，解谜就是要这样子，是不是？哦，方便多了，哦，好爽！乘以二，超快！哎，我快死了，我觉得这边好像有那个补血的仙人掌，是不是？ 哪里啊？是你吗？不是，这个好吃哦，补满了，补满了。好，没事，可以走了。老头都不过主线，啊、不用急啊，急主线干嘛？对不对？这游戏就是要解密、探索。 啊，我怎么跳不过去？我明明就已经有了，进来了，不要急着要去捡那种东西，对不对？迟早的问题。你跳起来的声音有点母汤，有吗？那是他的声音，不是我的声音，不关我的事啊。这边有个木头。 这个要怎么解？丢下去啊！啊？哦，等一下哦，好像有啊、哦，是不是这样子解？啊，太慢了。那这样子赌一下就好了、啊，赌一下，赌一下。 有没有赌注？有，又一个木桶了，<笑>超爽的。然后再把它拿回去。他好像要放6个木桶就全满了嘛，我们放了4个了，还差2个。就是我看一下，剩3个木桶，又多了什么？双重跳跃，要36块钱。 二段跳，好，慢慢存钱。要钱吗？这游戏要啊，这钱大概200多块钱吧。谁啊？对，200多块，目前特价吧，特价200多块的样子，没有很贵，没有很贵。哪里啊？这里。 为什么死要绕一圈啊？上面有钱，好想吃哦。这什么？哦，哎、欸，我突然想到，我们城镇内有一个倒数321的那个，那个我已经可以解了、啊，我移动速度这么快，对不对？然后他说这边有一个。 啊，这要双重跳跃才可以跳过去哦。然后他说这边有个隐藏的木桶，隐藏的木桶，啊，这要二段跳才可以吃啊。30块满了，啊，这有还要金币乘以2，然后我才可以存到36块钱。他故意给你做一个坎哎。 不让你一次拿到最好的道具，这样子，还需要透过金币的携带量提升，才有办法拿到好一点的东西、好一点的技能。哦，这个一定要吃。哦，你这个不吃，你就没有36块可以给他钱这样子。好，这个倒数321，敌人的血量。 看见敌人扣多少血，哦，好哦，感觉没什么用。这游戏 OK 吗？我是觉得它解谜还蛮有趣的啊，目前为止是挺有趣的，但是我的感觉是太安静了哦，至少放一些悠闲的 BGM， 对吧？都没有 BGM 啊，就是会有点小干，但是解谜还挺有趣的，就是了。
目前感觉是这样子。哎呦喂，原来是这样显示的、喔。补一下血，哎呦，后面还有一只。然后我现在要存36块钱这样。灯，啊，怎么没有灯？ 敌人都一样嘞，都骷髅。是怎样？哦，这国王，我跟你一起去，帮我打开那扇门，不要。嘿嘿，等我哈，我这边还有很多东西没拿哦。刚刚这边有一扇门嘛，我走一次。 喝什么东西？妈的，吵死人了！啊，那是女王是不是？抱歉了，我都误会她了。呀，跳过来了，赞啦，朋友啊，这个嘞。哦，开门了。好了，目前没我的能力所及，只能解到这边了，所以说先跟着她走。 好，这是又是一个区域了。我觉得这里我能力所及，哎，我先来探索一下这里，顺便存36块拿二段跳。耶哦，这是虾米？剑的攻击速度加33%，有变快吗？我觉得还好啊。 这个要二段跳，这个要二段跳。嗯，啊，有敌人，有很多怪吗？你看得出来有没有很多怪吗？我是看不出来啦。哦，用你的真心大力的认真看，有没有很多怪？ 我现在是看不出来有没有很多怪啦。如果你很平衡走过这一道墙和管子，你会到一座高塔，你会需要3重跳跃。我以为只有二段跳而已嘞，原来后面的技能还有3段跳。哎呦，还是说那个我误会他的意思了？他的意思是说要跳3次这样子，这些都吃不到啦，没有二段跳好看。 那就试试看。好，这样子，这个二段跳啊，不行，果然真的不行。这游戏很好玩吗？还可以啊，我觉得不错啦。还行啊，在那巨大的水晶上面隐藏着一个很强大的神器。 哪里啊？他说巨大的水晶，该不会是前？他说前面那个绿色大水晶吧？我现在多少？23块钱。好的。这是什么？哦，这么大一把钥匙，哪里的？哪里的门啊？地下城。 之前，你有玩极速领域吗？没有，好久没看老头直播了，安安你好，嗨，Hello， 你好。 这边就有一个天然的宝箱在这里，什么血条？能以视觉表现显示出你的血条，较亮的部分显示你能自动回血的回复量，好像没什么太大用处哎。你有没有什么能够射击我上面的东西？没有，不好意思啊。
我比较菜，我真的不知道。哇塞！哇、哦，传送门哦！哎呦，原来如此。哎、欸，我还差一块钱啊，我先在那边收集一下金币，看会再收集一块钱。这样子我才有办法买二段跳药啊！好吧，哪里有钱？拜托，再给我一块。哇，真不行。啊，有一块钱。哇，这是不是都算好好的啊？让我足够买二段跳的金币数量。能玩第五吗？不行。可以去找蓝人的美啊！就门就锁着，我怎么去找？他就是要循序渐进啊，让你边学技能边去找蓝人，对不对？他现在叫我要射他头上那个东西，我要怎么射？不用想了，一定是之后会获得什么道具之类的。来，先学个二段跳。嗯，什么二段跳？感觉像在放屁啊！我这边二段跳可以用在哪里啊？我想一下啊、喔，这个城镇有没有什么需要二段跳的？ Nine. 连续按九次吗？ Nine. 他刚好跳一个奈的九奈的成就、欸，哎。这么酷啊！再來就这个也很可疑，这到底是干嘛的？实在有点不懂。哎呀，那你好，王浩子。哎、欸，你好，你好。怎么会有阿奇？其实好像没有，因为我之前就乱花钱，所以就。乱花钱，千万不要乱花钱。乱花钱，你会不知道你的钱都去哪里了，是不太好啦。好吧，那我接下来去原本那个地方好了。哎、欸，不对，这个地方有没有需要二段跳啊？像是，我想一下、喔，这个地方不需要二段跳啊。哎、欸，等一下，这可不可以把它弄破啊？我很好奇、欸，哎，这样子，就是你知道吗？重力加速度，哦，一切都是我想太多。哦，有啦，二段跳在那边啦，需要用到二段跳的地方在这里。老头会完结这个游戏吗？应该会吧。反正我目前觉得是轻松又有趣，没有什么负担。然后200多块钱，大概应该不过就一两个小时就结束了吧。有上来了。哦，按了之后，下面这两个弹跳的出现哦。哦，死给！这边就拿到宝箱了，攻速又加33，哎、欸，变好快哦、喔！有，这有快到、喔。然后这又是怎么玩？这个是哪里的、啊？这胡萝卜很可疑哦，里面有个宝箱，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之后应该是要用什么道具才有办法弄到手吧？应该是不会是走这里吧？这个已经开过了。对啊，没东西。
隔壁的那个可能要之后用什么魔法让胡萝卜变小，有没有？才办法过去这样子。隐藏木桶在上面，根本跳不过去，好不好？那我都支持哪一个啊？我没有支持谁啊，谁做得好我就支持谁啊。这是什么？哎呦，哇，越来越强了哦，这个又越厉害了哦，拿剑哦，啊，我讲真的啊，谁做得好我就支持谁啊，我管你蓝绿嘞。现在都已经2019了，谁来给你支持蓝支持绿？啊，不要再被那边什么蓝绿这边斗争所影响，好不好？掉落物什么东西啊？敌人会在掉落金币或生命果实，如果你生命值全满，会获得更多金币。哦，原来如此啊。支持红还是蓝？我支持红，因为我是小红人啊。然后会不会有人在那边开始讲说，哦，原来你支持中国？随便你啊，我在讲游戏，你在讲什么啊？你要这样子扭曲是非，我也不知道怎么该说，我跟你说了啊。我、哦、这血有点多、哦。哎，上不去，该不会是要三段跳？哎，上来了，上来了，上来了！隐藏的木桶是吧？叫我去找，我就找给你看。哇靠！快死了！可以跟黑乐玩吗？当然是不行啊！为什么我一定要跟黑乐玩呢？因为你想看嘛。但是现在他在忙欸，对不对？不是说你想看我就非得要跟他玩啊？他干嘛？嗯，放一个在上面，看不懂。哦，木桶在那里啊？是不是？可是我滚不进去。等等。我还以为老头在不爽，没有什么好不爽的啊，这个没什么好不爽的吧？啊，都已经司空见惯了，已经没有什么好生气、好不生气的，你知道吗？有了，滚下去了，所以，然后他应该按到那个按钮，然后那个按钮可以干嘛？我实在也不是很懂哎、欸，哦。制造的一个弹跳空间，让我弹回去，然后再把木桶送回去，可以，就是这个样解的，棒，回家。老头会不会卡关啊？拜托，就这点难度要我卡关？想太多啦！啊，这点难度要我卡关？怎么可能的事情啊！剩下最后一个木桶了，我们现在23块钱。我有点想要学攻击伤害加死哎、欸，还是先学最大啊？算了，先学这个好了。哇吼！你看起来那么开心，这样子。哎、欸，三重跳要30块钱，我有点后悔了。我可以把最大血量15还你吗？我要学三重跳，谢谢。小尴尬，我难过。
老头吃饱没？我吃了，我吃了。别忘了方块可以放在脚下。我没有忘，我一直深深的记得，它可以放在我的脚下面。来呀、啊，刚好需要钱，给我你的钱，一次给1块钱而已。他骗人，他说你的血量满的时候可以获得更多的金币，但是我怎么打，他就只给我一个而已。哦，这是什么？这感觉好像是一道门，是不是？算了。哎，不行！上来了。哦，不好意思，掉落运气，敌人更容易掉落生命果实。安妮。掉落果实，哎、欸，那边也有一个哎、欸，不过这个感觉好像有点不能跳的样子哦、喔。嘿，这个要三重跳啊，三重跳30块钱嘛，是不是？好，我现在要开始想办法筹钱了，敢再给我5块钱，拜托，求求你了，敌人，来5块。好，再差4块。角色都没穿裤子，他们都不用穿衣服的、啊，就蓝人跟红人而已啊，哪需要穿什么衣服啊？3块钱，哎、欸，这是哪里啊？哎呦，是哦，剑增加剑的暴击伤害，目前几率为5。原来这个游戏还有暴击可以弄哦。我是走回来了，没差啦，反正这边也有敌人可以打。差1块 ，Jesus Christ！ 为什么是左手拿剑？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啊，游戏就是这样子，游戏设计啦，不然呢？我要说什么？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二段跳直接跳过来了，哦，好爽！给我钱，都是钱。好了，我可以去买三段跳了。老头玩辟邪吗？有啊，有玩一点点啊。因为玩到后面有点无聊、啊，大多数的时间都在跑图，其实还蛮闷的。然后我没有把它玩完，玩不起来。当然不能穿衣服，想象一个男人穿红色的衣服，然后被其他同胞笑，有道理，有道理。给我啊！1、2、3，哦，跳起来！1、2，有了，有了，有了。那我应该可以跳那个吧？走要怎么过去啊？啊，我想起来了，感觉好像是那个《海贼王》里面那个964的 T。有没有？有没有像 T 那个香吉士会用的那一招？区区姜饼人会 T， 厉害哦！哎，他怎么过不去？再一次，这个应该要抓好角度。
白胡子老头可以吃自己吗？应该是不太可能。还是说那是玻璃啊？可是怎么看都不像是有玻璃啊，有什么过不去啊？再一次不行就算了。干，算了，我要去别地方了。这边应该没有什么需要仰赖又断跳吧？要蹲？真假的？可是，在空中好像不能蹲的样子欸。空中，好，再试一次。啊，我已经按蹲了。算了，等到拿到更多的一些技能再尝试一下。姜饼能上班生活，老板叫员工回家吃自己，吓到吃手手。然后手就这样不见了，好可怕、啊！怕爆！如果你可以平衡这道墙的管子，就会到达另外一座塔。什么墙跟管啊？我知道这个是什么，这里需要用到我的二段跳跃。哦吼！哎，这个啊，怎么会这样子？哦，有敌人！哇，攻击！哦，我的暴击是不是？干一次秒杀，爽！一，跳不过去。绝境封锁不是绝境封锁吗？不是吧？全民封锁，全境封锁，全境慢跑。啊，那个太浓了，不想浓了。一代就浓到后面要死要活了，没突然又给你出个二代，要再重新浓一次，人生真难，人生好难，真的很难。不对啊，我刚刚都跳起来了，难道说还会有四段跳跃吗？他奶奶的！再高一点，会掉下来，不行。啊，这不行！哦，有了，上来了，这干嘛？跷跷板，放一个在这里。死的话会怎样？不知道哎、欸，去取得神器吧。哦呦。死给死掉的话呢，就会被吃掉。没有，我乱讲的。我看你只有两段，一二，就是多喷了一下这样子啊。然后金币最大量这边就有了、哦，这是神器啊！好，随便了。金币最大量在这里，抵达水晶塔顶端。这是另外一种解谜，是不是？我第一次来这里，哎，红色水晶，哇，这边酷哦，这边有个按钮，哦，难得这边就有 BGM 了，有没有？啊，刚刚都没有 BGM 是怎么回事？元气骑士没有，我什么都没有玩。你问我的游戏，我通通都没有玩。
好不好？你问我的游戏，我通通都没有玩。有种族歧视吗？我不知道哎、欸，是什么？我没在里面煮东西，不要骗。我也没问你，你就自己先说我没在里面煮东西啊。而且刚刚那个人为什么穿黄色的衣服？他为什么穿黄色的衣服啊？蓝人村。看来这个 PI 手工不错，挖了一堆坑，然后又放了一堆姜饼人。哎，原来是擅长做姜饼人的小屁孩啊！呀、他说他没有在里面煮东西，啊、已经被我发现了里面的秘密了。嗯，这什么东西？我刚刚拿到那什么海螺吗？哦。我刚刚怎么了？喂 ？What happened？ 哎、欸，你有在里面煮东西啊？你别再骗了，好吗？别再骗我了。哇，这家伙会开枪哎、欸！什么鬼啊？他们说这个按钮会打开底端的什么？啊，不知道。顶端的门，等一下，等一下，刚刚前面有一条路可以走。这个我还没有进来过呢。哦，这个是，这个是。这个应该是要我用一个什么远距离的武器来攻击才会开门吧？可是我现在就没有远距离武器啊。好吧，暂时不知道是干嘛的，无解无解。问问神奇海螺，怎么出去买个晚餐回来就有奇怪的问题？玩方舟很有事吗？啊，就小孩子嘛，懒得跟他们计较了。又一个。又一个神奇海螺，水哦！啊，反正你们问我有玩什么的话呢，我通通都会回答你们。我都没有玩，我都不知道，我失忆了。啊，失忆症了，失忆症了。老头又开始选择性失忆，我不记得了，我什么都不记得了。我不知道，卖文化。哎呦，哦，哎呦。原来是魔法师啊！哎、欸，我要死啦！我现在都多了会有远程的角色，远程的敌人，干这样怎么打、啊？远远射我就死啦、啊！哇，还来还来啊！游戏的本名哦、喔，哎、欸、对吼，我是没有打标题啊，看一下，S 开头的吧。等一下，我先这样子。我忘记输入本名了，等一下啊、哦。标题没有打，我知道打在我的聊天室，不是聊天室，打在这个游戏画面上面的。游戏名称，这个，对。然后放在林北头上，可以，好，这样大家就会记住了。所以要开始烧脑了，烧脑游戏。蓝人带大军会不会打红人？我觉得应该会吧。我们红人军团的水源不见了，就是。水源不见，就是那个蓝人所做的所为啊！我们现在就是要想办法啊，翻山越岭到蓝人的那个区域。没想到，只是要去蓝人的阵营，
需要这样子九弯十八拐。他在射我了。神器属于博物馆。攻三峡。哇，超危险。欸，按钮。哦。快吧快吧快吧。懒得打了。伤害加二。好哦。我。哈哈哈。好啊，我怎么办，死掉了、欸。哦，从这边复活、哦。啊，不会有什么惩罚吗？比如说钱喷光之类的吗？哇，那个魔法师直接不见了、欸。佛心，挺佛心的。我们刚刚再继续往上爬才对吧？老头玩游戏不会3D晕吗？不会啊。那个红人意思是说，神器是属于我们博物馆的。我知道啊，可是我不知道他在讲什么、啊。哎、欸，这干嘛？Again? 完了，这个开始脑洞大开了。我想一下要怎么过。老头有事断掉吗？我不知道啊，我才玩这游戏没多久而已。我这边捡到好多神奇海螺，这个死掉也太没差了吧？对啊，我真的觉得也没什么，没有什么惩罚之类的、啊。哎、欸，这是什么？听说水晶下面有一个神器，能够让剧情继续发展。他只是来转达这件事情而已嘛。看看你的家这么破，应该是不有什么好东西。勇者偷东西是正常的。有什么都没有啊？然后呢？哎、欸，这里没来过吧？看着那个金币，这边应该是新的区域啊。我先去那边看一下好了。这游戏可以换剑哦，我不知道哎、欸。目前就只有这一把木剑啊，后续可不可以换好一点的，就不知道了。哎呀，我有妖术嘛，错级，故意搞得很惊悚这样子。金币量两倍，好哦。打一下十滴耶，这么痛！法师骷髅有盾牌吗？我怎么知道啊？就跟你们讲说，我第一次玩的，你们是听不懂吗？我第一次玩这几个字有很难懂吗？啊，
要不要认真思考一下，我第一次玩这四个字的意思是什么？好不好？黑乐在干嘛？关我屁事啊！你为什么不直接去问黑乐？为什么你要问我黑乐在干嘛呢？你不觉得这样奇怪吗？我以为你在玩跑跑姜饼人哦，我就知道你一定会这样子想，我就知道你一定会这样想，因为这个游戏的封面人物真的很像姜饼人。然后这是一个脑洞大开的游戏，我现在就是一直不断的找神秘区域这样子。你看又一个了，谁要？我只会越来越强。有没有？我第一次玩啊，对不起，是我五个字 ，I'm sorry， 老头的数学不好，数学老师哭了，哎，我真的很抱歉。又一个神奇海螺，这个神奇海螺之后应该会有它的用处吧，反正就先捡了。想说加好友加一波，结果点进来不是。哦，你是说你以为我在玩手机游戏是不是？我没有在玩啦、啊、我没有在玩啦、啊。这个是最近刚出的新游戏啊，那个无聊无聊就买来玩看看，感觉有解谜成分还不错。啊，误会了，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害我难过一波，干嘛这样子？老头的老师哭很久了，也是啊，就是他可能已经哭到心都喊了吧。啊，算了算了，老师您就别勉强了，老师。哎、欸，为什么他这个接在这上面啊？哦，按钮在上面呢。这个设计怎么感觉还蛮屌的？可是我按不到啊。这个设计好屌哦。可是我只能放一个方块，这里怎么弄的啊？算了，我觉得应该也是后期的东西了。画质好像史莱姆农场，对啊，很像啊。老头，你数学老师是不是体育老师教的啊？我不知道哎、欸，我已经忘记我在学时期的时候老师是谁了。哎、欸，我就记得我在学时期的我们那个老师呢。哦，都会讲一句话，要好好的读书，没有好好的读书，没有前途。对，没有前途，我是觉得不见得啦，看你是对人生的态度是怎么样。哎，什么？嗨，他说一个 hey 而已，剩下一个 bake，、哦、原来 bake 是要给他哦。哇塞，这个游戏还可以让你先捡任务道具，然后再去接他的任务这样子。反向操作，哇，这也行。